做好。嗯，哎，吃饭了，他都吃鸡腿哦，他吃这么好啊？哼，吃这么好啊？哎呀，哎，你好热了。嗯，手穿上手。好，那我知道了。好了，你不能够先不能弄这个。你怎么一直这样子走过来走过去呢？哼。 上次我抓两条山猪，我抓一条，他抓一条。我抓大的，他抓小的。之前都是有好几条可以要狩猎的，山猪是大概4条以上才可以狩猎，要不然大的山猪他们也会怕。 我们狩猎就是一只会哦，会比较快。如果说我带那个这个带着去，它很快就会，那个就很快会。要不然你就要从小教，要小时候开始2、3个月开始带，1岁半到2岁就开始会狩猎。 这个小的要在这里。
这小的要在这里雇公寮。喏，贵啊，冇个弄耐。小黑，也可能跟弄。两个迄落鱼网啊有无？冇可能，嗯，渔网就跟橡皮筋一样，嘿，它只要被东西被套住，它不会氧化，然后就是每天这样反复的割，最后割断气管，你没有救的话就是这样子，嘴别头一块，对啊，你通报之前不是说已经小小颗的，对，一小颗半年前嘛，对，对啊，现在你看没有治疗就变成这样子，因为我联络很多都没有理我，哎呀，你吐了，嗯，你要来吃吃，那这个救起来之后是不是在你们那里？对啊，会再送回来这里？不会不会，我们就安置了。好，我们救援的狗狗没有在远方的，因为它算已经死过一次了，我们不可能再给它出去第二次。哎呀，在外面每天只等我们吃一餐哦，就是尽量给它比较有营养的饲料。